捐赠了30万给学校，那我们就是用他的名字，这些就是单发教室。里面你看到的就叫30万，就是从天花板什么灯啊，全部都是哈。但是右脚说不是，右脚不是说你是捐赠挂画的，这间就是单发教室。那同学呢？现在我们学校呢，就是怎么样 DNA 改造换新啊，所以说呢，我们需要的是校友的支持啊。那我们目前呢，整个校舍呢就是。教室的课桌椅全部更新了，那现在缺的就是老师的休息中心。好，我现在就往左侧那个方向走走。这个是我们的会员，你们从这边来、啊。好、哦，那边等没有人。哎，这个。刚刚那个行程有个幸福青年幸福路，就是刚刚从那边走过来这一带哈，这是由我们校长哈，他很积极，那到各单位哈去要了钱，那总共跟内政部啦、两公处还有校长区公所总共要了750万，从这边到宿舍楼这一带哈带状的，那它的重点这边有一个资讯墙，可以做那个招生的广告，那整个这个带状的哈可以骑脚踏车，可以散步。那还有入园石，还有休闲座椅，像刚刚各位来看哈，可能有民众就在那边聊天，坐着聊天哈，可以休息啊。如果你啊，本来这里如果说你们早期来这边的，可以到这里观望，哦，野狗啦，或是野猫啦，哦，很杂乱，杂草丛生，啊，也有围墙，那围墙这边可能就会种。车辆可能就会发生车祸，那现在把围墙全部拿掉啊，把整个景观全部改造了以后，这是在去年啊，我们经过校长的努力后，把它正改善完成。所以这里哈、啊，常常早上这一带都有人在这边做运动，哦、啊，不管跳舞或什么运动，晨间运动，人没有可能就变成他们这样子。所以我们在这边有做一个造型墙这样子。那个经费的话，这条步道的经费哈，就是由那个内政部营建署补助的，它是99年度的那个内政部营建署的预算。那内政部是补助我们300万，然后那个养工处补助我们300万，所以这整条步道的话是600万的预算。那因为那个九十九年度的时候，内政部只补助高雄市政府4条步道，这就是其中一条这样子。那个步道的话，它主要的话，它有新做那个，就是你们现在看蓝色的地方它的话，它是一个水池。那因为现在还有其他工程的关系，所以现在还没有放水。那以后我们放水之后会养这样子，然后养鱼的话，就是要吃那个绝绝，就是要避免有那个登革热这样子。然后这边做的这个造型的灯，包括那个高灯跟矮灯，还有那个地局灯，就是地底下面那种灯的话，全部都是用 LED 的这个材质，因为它是非常环保，而且它是比较那个亮度会比较高，这样是一种节能。然后它是单构的，所以因为结合这个小岛这边是那个钢铁的意象，所以包括我们现在看到这个造型的椅子，然后还有那个车主都是钢，然后这个钢呢是废物利用的，这个是容器钢铁的董事长捐赠的，它这个是钢胚，就是钢在裁切的时候剩下的钢料来做的这样子。前图书馆改建之后，这才为第一个进的，整个采光各位可以抬头往上看一下，整个都是玻璃，叫采光非常好。哇，回家那我那里。部分呢，它有规划一个室外夜放空间，这边是室外夜放，跟自修室，它的自修室。校友哦，真好，我们在那边上山哦，我上一家地啊，安尼对吼，啊你去银行去领领去挂啦，安尼对啊，好，谢谢，啊你今日一卡了对啊，你今日一卡了对啊，哦，我那叫那做厝边的，讲上一卡，互你去银行领领去挂啦，安尼对啦，好，谢谢校友，谢谢郭。